最近小阳人越来越多了，好多人都说咳嗽咳得肋骨都疼，每天总觉得喉咙有痰又咳不出来，特别难受。那一定要试试这招，3种食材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止咳化痰。没想到这么厉害，您不妨也试试。制作方法非常简单，赶紧跟着我一起做起来吧。先看看需要哪3种材料。第一，陈皮。陈皮中含有挥发油和多种天然消炎成分，它能消除肺部和气管中的炎症，还可以扩张气管，稀释痰液，能加快人体内痰液的排出，是止咳化痰的良药。但陈皮不同于普通的橘子皮，一般只有去药店才能买到。我知道小阳人连起床都困难，有时候真的没力气跑药店，那就用干橘子皮替代陈皮。虽然效果不如陈皮，但里面也含有止咳化痰的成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买来的橘皮表面往往附着着农药或者保鲜剂，这些东西会刺激肠胃，因此我们要清洗干净。我们在盆中倒入一些清水后放入橘子，把橘子的外皮沾上清水后再倒上食盐搓洗。食盐有很好的杀菌消毒作用。我在上一期视频中分享了很多食盐的妙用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点击右上方的链接观看。洗干净的橘皮就可以用了。如果咳得厉害，等不及晾干，那就用新鲜的也可以，只是使用分量有所不同，后面我会详细说明。第二种材料，杭白菊。杭白菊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病毒也有很好的抑制作用。第3种材料，玉米须。玉米须具有利水消肿、加强代谢的功效。平时买玉米的时候，尽量买带壳的玉米棒，这样就可以收集玉米须，烘干保存就可以利用。3种材料准备好以后就可以煎煮了。材料比例为陈皮或者是干橘皮10克，新鲜的橘皮的话就用20克，玉米须3克，杭白菊6克。放在锅中，再倒入清水1000毫升，大火烧开后转中火煎煮15分钟。煮好后滤出汤汁，放置温凉的时候加入1勺蜂蜜。蜂蜜是天然的消炎、抗菌和抗氧化剂，加一点进去还能中和橘皮的苦味。趁着温热的时候喝掉，1天喝2次，连续几天就能有效地改善咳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您觉得有用，请帮我点赞、转发和订阅我的频道。特殊时期，也请大家一定要注意防范，保护好自己。我是微微，我们下期见。